通络肺经：1、治疗咽痛、痰积；2、缓解气虚乏力；3、调节血压、心律不齐等等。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第二个动作。首先，我们来到4脚板凳式准备，将双手依次向前伸直，伴随呼气的时候，胸腔和下巴向下去着地，停在这里稳定之后，将左手弯曲扶住自己右侧手肘，并将右手的手肘弯曲扶到自己肩胛骨的位置，在这里静态保持3到5分钟的时间，尝试让体式做得更加的深入。结束之后，双手依次向前还原，并把身体向上立直。记得还有反方向的练习哦。今天的动作你学会了吗？明天接着分享下一个练习哦。